来，轮胎不能着地。冲完以后放在平整的地方。第一步搞完以后，第二步就是水箱里面加注水，第二一个检查柴油油箱的柴油。第三一个这边检查润滑油箱里面的润滑油。第四一个检查液压油箱的液压油。这些东西都过完以后，第一就开始打开电动柜，合上断路器，分开，合下完以后，就可以进行柴机启动。柴机启动以后，检查压力，这里有压力表，压力表是否正常，分配压力表。检查完以后，把风扇打开，这里。打开风扇，打开搅拌，就可以开始进行加注水。热的里面加水，加注水以后，这一头有那个大小头的那个变径锥管，一头大的一小的，管子装完以后就可以加水，加水完以后就可以开始按泵速启动，程序就是这样的。